雪梨搭配胡萝卜，秋冬季节来上一碗，清热去火，止咳化痰，还能补充维生素，增强人的体质，效果实在是太强大了。感兴趣的朋友就跟着视频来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把胡萝卜和雪梨放入一个盆里，倒入清水湿润一下，然后往雪梨表面撒上一点食盐，用手反复的揉搓雪梨的表皮，利用食盐的摩擦力去除雪梨表层的残渣和蜡质。胡萝卜也用同样的方法，撒上食盐把表层揉搓一下，这样吃起来就会更放心一些。揉搓2分钟后，再用清水把胡萝卜和雪梨清洗一下，清洗干净后放到菜板上，将雪梨对半切开，然后改刀将雪梨切成薄片，胡萝卜也用同样的方法切成薄片，切薄一点，这样会大大缩短炖煮的时间。全部切好以后，直接放入砂锅中，再往砂锅中加入几粒红枣，直接用剪刀剪成小块，红枣核去掉不要，再根据自己的口味加入适量的红糖，然后倒入盖过食材的开水，盖上锅盖，大火煮开，再转小火慢炖15分钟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打开盖子，一锅清肺润燥、一肝明目、止咳降火的胡萝卜雪梨汤就做好了。朋友们，这个视频你要是感觉还不错，就麻烦帮忙点赞订阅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